周卫国重生回到70年代，睁眼的瞬间，他看见几千斤的水车正朝着媳妇陈秀兰的脑袋狠狠砸下。他没有扑过去救人，而是冷笑着站在原地。前世他拼了命救下她，换来的却是双腿被砸断，沦为废人。他不仅拿着补偿粮和会计钱志明偷情，还在大雪天卷走所有家当，把他活活饿死在柴房。老天既然让他重活一世，他绝不会再犯同样的错。30多个精壮汉子光着膀子拉水车抗旱，脊背晒脱了皮，粗麻绳勒进肩膀的肉里磨出一道道血印子。大队长赵德贵站在高土坎上挥着旱烟袋拼命吼，水抽不上来，秋后全大队都得喝西北风。巨大的水车吱嘎作响，前头拉车的大青骡子累得浑身是汗，嘴里直吐白沫。周卫国扒在推杆上，视线却落在躲在水车右侧阴影里的陈秀兰身上。那是他刚娶进门半年的媳妇，别人都在拼命流汗，这女人却专门挑着阴凉处缩着脖子跟着走，两只手根本没搭在推杆上。她嘴里鼓囊囊的，腮帮子正拼命嚼，手里还捂着一大块白面馒头。在这连红薯面糊糊都喝不上的旱荒年，这白面馒头绝对是大队会计钱志明偷偷塞给他的。顺着陈秀兰的目光看去，果然土坎背阴处，钱志明穿着干净的白的雀凉衬衫，正隔着人群跟他眉来眼去，嘴角挂着淫邪的笑。前世的血泪在周卫国脑子里轰然炸开，一声催命般的振翅声响起，一只小拇指粗的黄毛马蜂从地缝里钻出来，直奔那头吐白沫的大青骡子飞去。周卫国双脚死死定在地上，屏住呼吸，马蜂狠狠落在青骡子屁股上，毒针扎了进去。大青骡子惨嘶一声疼疯了，两眼瞬间通红，巨大的身体猛地往前一窜，两只前蹄高高腾空，疯狂乱踢乱蹬。前头拉纤的汉子连滚带爬摔倒好几个，赵德贵烟袋锅子掉在地上，疯狂挥手大吼，让人摁住牲口解开套，根本来不及。大青骡子重重落地，拼命撂蹶子，手腕粗的麻绳绷紧到极限，一声闷响直接崩断，失去牵引，千斤重的大木水车瞬间失去平衡，带着沉重的木头轱辘猛地向右侧倾斜倒去。右侧正是陈秀兰躲着偷懒的地方。陈秀兰嘴里的馒头才嚼到一半，茫然抬头，眼看像小山一样的木头水车带着呼啸的风声直奔他脑袋砸下来，他张大嘴却只能发出干哑声，双腿软得像面条，死死定在原地挪不动半步。前世周卫国这时候已经连命都不要扑出去，但此时此刻他双脚像在旱地里生了根，他双手拄着铁锹，脊背笔直，冷着脸死盯着那倾倒的水车，嘴角扯出一个冰冷的弧度。他就这么眼睁睁看着那沉重的阴影彻底将陈秀兰笼罩。惊天巨响，千斤水车彻底侧翻，狠狠砸在干硬的黄土地上，黄土瞬间飞起2-3米高，扬起漫天沙尘。海碗粗的实木车轴带着雷霆万钧的力量，结结实实的拍了下去。陈秀兰连半声惨叫都没来得及发出来，周围死一样的寂静，发狂的骡子停了叫唤，所有人全懵了。足足过了好几秒，不知谁凄厉的喊了一嗓：“压着人了！”人群瞬间炸锅。赵德贵像头疾风的野牛从土坎上冲下来，跌跌撞撞跑到水车前，浑身发抖。他猛地一扭头，一把揪住周卫国的领子：“发什么愣？媳妇被压底下了，还不快拿铁锹刨人！”周卫国低头一扫，陈秀兰躺在砸出的浅坑里，死得透透的。人群最后头，钱志明缩着脖子，脸煞白，额头直冒冷汗，两眼直勾勾盯着陈秀兰嘴里吐出的馒头渣子，双腿抖得厉害，生怕别人看出馒头是他给的。周卫国冷冷瞥了他一眼，这笔账才刚开始算。赵德贵狠抽了自己一嘴巴，咬牙站起大吼：“大旱天出，这事是大队点备，定性为生产事故，让钱志明去粮库给周卫国批20斤粗粮做补偿，赶紧弄张破席子把人卷了。”半个钟头后，周卫国扛着打满补丁的麻袋走在回家的土路上，麻袋里是20斤掺了一半谷糠和野菜壳的高粱面。平时这玩意儿拉嗓子，但在77年旱灾里就是吊命的活菩萨。周卫国推开快散架的破木门，3间破茅草屋，墙头的黄泥扑簌簌往下掉，刚迈过门槛，墙根豁口水缸旁立刻传来稀稀疏疏的动静，3个皮包骨的人影像受惊的鹌鹑挤作一团。17岁的招娣挡在最前头，双手死攥着生锈破镰刀，两眼惊恐盯着周卫国。身后14岁的盼娣死咬嘴唇不敢出声，7岁的来娣眼睛怯生生透过胳膊弯偷看。周卫国把麻袋往瘸腿破桌上一扔，招娣吓得一哆嗦，镰刀差点掉地。他咽了口唾沫，声音发颤的问姐姐怎么了？死了，压扁了。屋里瞬间死寂，盼娣捂嘴掉眼泪，来娣直接吓傻。他们不是心疼，是害怕。陈秀兰活着时好吃懒做，动辄拿鞋底锥子扎他们，天天骂要把他们卖给山里光棍换红薯。招娣猛跨一步跪在黄土地上，扔了镰刀似扯住周卫国的裤腿，哭着求他别卖盼娣来娣，说自己17了能换大米，求他留着妹妹们给他干活。盼娣来娣也连滚带爬扑过来抱成一团哭。周卫国看着这3个饥饿的丫头，心脏猛抽。前世他残废后，陈秀兰卷铺盖跑路，是这3个丫头去扒树皮挖草根喂他，让他多活了半年。最后招娣喂给他换消炎药，去黑市被人骗进大山再没回来。周卫国深吸气压下酸楚，直接弯腰一把攥住招娣胳膊，将她硬提溜起来。他让她闭嘴，收起眼泪，指了指麻袋，说家里有粮不卖人，让招娣烧火，盼娣拿碗。周卫国走到豁口水缸前，缸底只剩一小汪浑浊黄泥水，散发着刺鼻土腥味。他闭上眼，意念沉入脑海，一个1平米见方的青石泉眼赫然出现，泉水清澈见底，正咕噜噜冒泡，水面升腾着冰凉白气，这就是他的金手指。周卫国拿木瓢舀了半瓢浑水，意念猛动，脑海泉眼分出几滴晶莹水珠，凭空融入瓢里。奇迹发生了，黄泥水像加了强效沉淀剂，一刹瞬间沉底，上层水变得玻璃般透明，刺鼻土腥味一扫而空，变成沁人心脾的甘甜。他扬起脖子一饮而尽，冰凉清泉水顺着喉咙直灌胃里，干热和酸痛瞬间横扫一空，一股暖流游走4至100海。周卫国呼出一口浊气，吼他们发什么愣，还不快去烧火！招娣如梦初醒，赶紧去灶堂塞茅草点火。盼娣手忙脚乱洗粗瓷碗。周卫国解开麻袋，舀了2大碗掺糠高粱面，洗进锅倒进剩下的浑水，背着丫头们再次催动意念。这次大方地混进足足1茶缸灵泉水，水烧开后把高粱面全倒进去，拿大木勺狂搅。往常这种粗粮糊糊全是发霉发苦的烂木头味，吃进嘴直拉嗓子，但今天不同，随着粘稠黄泡翻滚，一股霸道的香甜粮食味瞬间弥漫开来，硬生生压住了屋里的霉味。缩在门边的来娣肚子立马打雷般响，他死盯着黑铁锅，口水顺着干裂嘴角狂流，小手直扯盼娣衣角。糊糊熟了，周卫国把糊糊均分到4个粗瓷碗里，自己端着最满的一碗坐到门边木墩子上，呼噜呼噜往嘴里扒拉。粗糙的高粱面被灵泉水彻底改造，顺滑香甜，咽下去胃里升起一股暖意。招娣拉着妹妹走到锅台边，手持
发抖，他不敢吃，怕这是卖人钱的断头饭。他小声说：“这太稠了，费粮，该兑点水。”周卫国眼皮都没抬，只说了一个字：“吃。”莱蒂饿疯了，挣脱招娣，两手捧起碗，直接把脸埋了进去，像只饿坏的小猪羔子，大口往下吞。太好吃了，这辈子都没吃过这么顺滑香甜的糊糊，一直暖到了肚脐眼。半分钟不到，碗见了底，他伸着舌头沿碗边一圈圈舔得干干净净，打了个满足的饱嗝。莱蒂瞪大眼珠子，清脆地问姐夫：“这谁怎么是甜的？”周卫国放下空碗，刚要开口，院外一声巨响，那扇全靠草绳绑着的破木门被人从外面一脚踹开，腐朽的木板直接碎成2块。那扇全靠几根烂草绳勉强对付的破木门被外头的人一脚报销了，2块朽的掉渣的木板子连带门轴狠狠砸在硬土场上，激起半人高的黄色尘土，满屋刚飘起的香甜糊糊味瞬间被旱土腥味冲散。招娣吓得尖叫，粗瓷碗差点掉地，她本能张开细瘦胳膊，像护鸡仔的老母鸡把妹妹死死挡在身后。3个丫头哆嗦成一团，惊恐地盯着门口。漫天黄土中跨进来一条干净的绿军裤腿，大队会计钱志明背着手大摇大摆迈过断门槛进屋，外头全大队都在为砸死人的水车急得冒火，热成了泥猴。他倒好，白的确凉衬衫洗得雪白没个褶，口袋别着英雄牌钢笔，抹了头油的头发苍蝇落上都得劈叉。他捂着鼻子满脸嫌弃地扇了扇灰，小眼睛像探照灯在屋里扫了一圈，看到桌上的粗瓷碗和莱蒂嘴边的糊糊印，钱志明冷笑撇嘴，阴阳怪气地说：“周卫国心挺宽，秀兰尸骨还没凉透，大队刚给批了20斤救命粮，就急不可耐熬上粥了，还吃得挺香。”钱志明嘴里阴阳怪气喷着粉，脚下可没停，他压根不是来慰问的。那双倒三角贼眼越过周卫国，死死盯住靠墙的吊漆破木箱，那是装陈秀兰破衣裳的箱子。钱志明心里急得像猫爪子挠，陈秀兰死了，他一滴眼泪没掉，满脑子全是钱和票。这半年他在陈秀兰身上揩油，给了5斤全国通用粮票，10块钱崭新大团结，外加2张布票，全藏在那木箱夹层里。这年头10块钱和5斤粮票能在黑市换30斤棒子面，绝不能让周卫国白捡便宜。钱志明装模作样清了清嗓子，打着官腔往木箱凑，说大队派他来看看，顺手帮着把遗物收拾收拾，看有啥违规东西，大队统一登记造册。说着他走到炕沿，双眼直放光，激动得手直哆嗦，伸出手就去掀木箱盖。周卫国让招娣把碗放下，带妹妹站到灶台后头去，声音不大，但带着冰碴子。钱志明手猛一顿，周卫国慢悠悠把空碗放在瘸腿桌上，缓缓站直。他太清楚这孙子来干嘛了。上一世他双腿被砸断躺在地上，只能眼睁睁看钱志明翻走钱票，还当面嘲笑他，新仇旧恨像浇了滚油一样轰然炸开。周卫国大步走到墙角，一把攥住铲牛粪的长把铁锹，手背青筋瞬间暴起，像盘结的老树根。他转过身，死盯住钱志明，那眼神分明就是个刚从死人堆里爬出来要吃人的活阎王。钱志明被盯得头皮发炸，汗毛倒竖，下意识后退半步。色厉内荏大喊说自己是大队会计，问周卫国想造反不成。周卫国一言不发，双脚猛地前跨，腰部肌肉瞬间绷紧发力，粗壮胳膊抡圆，铁锹带着令人胆寒的刺耳风声在半空划出凌厉弧线，震耳欲聋的金属爆响。周卫国手里的铁锹以雷霆万钧之势，狠狠铲在钱志明脚尖前不到1寸的硬土门槛上，力道大的邪乎，结实的黄土门槛硬生生被劈出半尺深的口，火星子混着碎土块，尖石子像散弹枪铁砂一样轰然崩起。钱志明发出杀猪般的惨叫，崩起的碎石子结结实实溅了他一脸，一块锋利石子直接划破他右脸颊，留下一道2寸长的口，锃亮的头油瞬间沾满黄土，活像个滑稽土鳖。他吓得双腿发软，一屁股跌坐，双手胡乱捂脸，连滚带爬往院里退，嘴里直吐面子。他气急败坏尖叫说周卫国疯了，感动大队干部。周卫国拄着铁锹向铁塔站着，嘴角扯出冷笑，说杀他脏了铁锹。他往前迈了一步，铁锹重重磕地，咚的一响。周卫国冷声质问大队哪条规矩写着干部能踹碎社员门板，哪条规矩写着能随便翻他屋。他说要不去公社保卫科走一趟，问问强闯民宅抢夺财产啥罪名，大旱灾年趁火打劫拉去游街都是轻的，够送他吃8年窝窝头。私闯民宅是极度敏感词，公社保卫科带红袖标的可不是吃素的。钱志明心里猛一沉，脸色变了，看着满脸杀气的周卫国，他生出前所未有的恐惧。这3棍子打不出屁的窝囊废怎么换了个人？那狠劲简直要活劈了他。钱志明知道今天钱票拿不回来了，再待下去铁锹真敢往脑袋上招呼。他咬牙爬起，胡乱拍着白衬衫上的土，心疼得直哆嗦，捂着脸退到院外，隔着破墙指着周卫国，眼珠通红，咬牙切齿挤出恶毒诅咒，说老天不下雨水井马上见底，明天大队分救济水，看他这绝户头能分几瓢，到时候可死一家子，跪地求他也一滴尿不给。说完啐了口带色唾沫，像条丧家犬灰溜溜跑了。周卫国看着钱志明狼狈消失，握铁锹的手缓缓松开，随手把铁锹扔回墙角，转过身。灶台后，招娣3姐妹死死抱团，3双眼睛溜圆，满是恐惧和震惊。在他们记忆里，姐夫在外受气从不吭声，今天竟敢拿铁锹劈大队会计。周卫国没看他们，径直走到水缸前扫了眼缸底泥水，明天大队分水。他冷笑，那泥浆水喝了拉肚子拉到死，这辈子他不仅不需要救济水，还要让等看笑话的人肠子悔青。他转头看向招娣，语气冷硬吩咐让他把碎门板劈了当柴火，今天晚上谁也不许出门。周卫国拿过破粗布褂子甩在肩上，说明天他进趟城。夜深，破茅屋闷得像个大蒸笼，招娣带2个妹妹全在破席子上，早了一滩睡死过去。来地梦里还吧嗒着干瘪的嘴唇，回味那顿甜乎乎。周卫国靠着门框没睡，他摸了摸肚子，粗粮加灵泉水虽然管饱恢复力气，但到底没有水，消化太快，才4个钟头，空落落的饥饿感又反上来了。灵泉水再好也不能当肥肉吃，旱荒年想活命，想把这榨干的身体重新炼出腱子肉，就得吃肉见荤腥。钱志明临走的狠话全当是狗放屁，等大队的救济水等于把命交别人手里，他死过一次，绝不干这蠢事。周卫国摸黑起身到灶台角，翻出一把生满厚铁锈的破柴刀，又扯出2米结实麻绳，刀刃早卷了。他含了口灵泉水喷在院里青石板上，他半跪在地，双手握刀背，借着月光狠磨，动作又快又狠，铁锈合着水顺石板往下流，不到1袋烟功夫，卷刃硬生生磨出白亮锋芒，透着冷气，拇指轻刮刀刃，满意点头，麻绳盘腰，柴刀插后腰，转身用脚尖轻踢招娣。招娣惊醒，像受惊兔子弹坐起，满眼惊恐。周卫国一把捂住他嘴，低声说他出去一趟，让他用棍子把门死死顶住，不管谁敲门，天塌下来也别出声。招娣借月光看着周卫国冷冰
冰冰的脸，愣愣点头。周卫国松手，大步跨出院子，消失在黑夜中。目标是大队北边的青云山，百年大旱把这烤成了死山。周卫国沿干土路往上走，外围林子早被鸡鸣霍霍光了，野菜草根连地皮都被翻了个底朝天，树皮扒得干干净净，露出惨白树干，活像月光下的死尸，连蚂蚱都找不到，更别提野物。周卫国看都不看，一头扎进黑黢黢的深山老林，深山危险，有毒蛇野猪，甚至有恶狼。老猎户大旱天都不敢半夜进，可他现在死都不怕，还怕畜生。走了1个多钟头，踩着干落叶咔嚓响，周卫国蹲下，像老猎狗一样在冒烟的浮土里摸索。他在找旱道，大旱天也是找水，会顺着泥土仅存的湿气踩出隐秘小道，顺着土沟找。他眼睛一亮，2丛枯荆棘中间，浮土被压实，还散落着几颗风干的黑粪担子，就是这儿。退到旁边不起眼的土包后，抽出柴刀在地上狂挖，土硬得像石头，只能用刀尖一点点凿碎，再用手捧，手指很快被砂石磨破，渗出黑色液体，混着泥土黑乎乎的。他眉头都没皱一下，硬是在旱道中间挖出个碗口大半尺深的坑。坑挖好，解下麻绳下套，找了根韧性极好的小树杈削尖，死死钉在坑旁硬土里，麻绳一头打死结，牢牢绑在旁边手腕粗的弹性小树干上，用力把树干压弯成惊险弧度，用削好的小木棍做机关卡在树杈和绳子间，剩下麻绳挽成活扣圈，平整铺在浅坑上，用干树叶和浮土严严实实盖住伪装。只要猎物踩中机关，绷紧的树干瞬间弹起，活扣就会像铁钳死死锁住猎物腿，吊在半空。万事俱备，只欠诱饵。漫山遍野没水，拿啥当饵？周卫国抓起一把捏就碎的枯草放在陷阱中央，闭眼，意识沉入脑海，心识泉眼缓缓流动，意念一动，2滴比珍珠还晶莹散发优良的纯正灵泉水凭空出现在指尖，屈指一弹，精准落在枯草上，奇迹瞬间发生，死气沉沉的枯草像海绵般瞬间把灵泉水吸干，紧接着一股极浓郁的泥土芬芳和甘甜水汽散发开来，这味道在快渴死的野兽鼻子里简直是致命诱惑。味道一散，周卫国抓起柴刀，毛腰快退到10几米外的下风口灌木丛，像节枯木趴在滚烫黄土地上，死死握刀一动不动，闷热无风。灌木丛里长着花白斑纹的毒蚊子，闻到人味，瞬间像轰炸机一样黑压压扑来，毒蚊子落在脖子和脸上，尖锐口气很刺进皮肤，钻心的疼痒恨不得把皮抓破，汗水像断线珠子滚进眼睛，杀得眼球通红，但他连手指头都没动一下，眼皮都不眨，呼吸压到最低。山里野物贼精，有点风吹草动闻到人味，宁可渴死也不靠近。1小时、2小时、3小时过去，半边身子彻底麻木，脖子被咬出10几个硬包，汗水浸透破衣，死贴后背。就在这时，一阵微弱夜风吹来，周卫国耳朵猛地竖起，一声极细的枯枝踩断声从30多米外的林子深处传来，握刀的手瞬间攥紧，通红双眼死盯陷阱方向，大气不敢喘，吸索声逼近，借着月光，荆棘后头探出一个灰扑扑毛茸茸的影子，个头不大，瘦的皮包骨，2只长耳朵警惕竖着，干瘪的鼻子拼命耸动，贪婪嗅着致命的甘泉水味。他四下张望，迈开短腿顺着旱道1步2步，慢慢凑近了那个伪装好的绳套。那灰扑扑的影子越凑越近，借着漏下的惨白月光，周卫国彻底看清了，是一只野山兔。这畜生平时惊得像鬼，跑得比狗快，可现在瘦得变了形，脊背骨头一节节突出，活像破锯条。他耷拉着长耳朵，通红眼珠子里全是疯狂的渴求，干瘪的鼻子正对着那把滴了灵泉水的枯草拼命猛嗅。他完全被致命的甘甜水汽勾了魂，连最基本的警觉都没了。野兔猛地往前一窜，2只前爪直接踩进伪装严实的浅坑，一声极细的脆响，兔爪精准踩断了触发小木棍，被死死压弯蓄满反弹力道的小树干瞬间失去束缚，凌厉风声平地拔起，麻绳挽成的活扣圈像露出毒牙的响尾蛇，瞬间收紧死勒住野兔右后头。紧接着小树干猛地向上弹直，巨大的拉力直接把这瘦骨嶙峋的野兔拽到半空，野兔倒掉半空，吓得发出婴儿哭喊般的凄厉惨叫。它剧烈扭动身子，剩下3条腿在半空疯狂乱踢乱蹬。就是现在，趴在下风口灌木丛的周卫国像头暴怒的豹子猛地弹起，2条麻木失去知觉的腿硬生生爆发出狠劲，3步并作2步带着腥风直扑陷阱。周卫国根本不管野兔乱蹬的爪，左手闪电探出，死死攥住野兔长耳朵，用力往下一扯，把半掉的身子生生拽直。野兔后爪猛蹬在他手背上，瞬间划出3道血口子，渗出刺目鲜血。周卫国眉头都没皱，右手迅速倒转刀柄，握紧生锈柴刀，瞄准野兔脆弱的后脑勺，用厚实刀背毫不留情的狠狠敲下。沉闷的骨头碎裂声，凄厉惨叫戛然而止。野兔疯狂扭动的身体猛抽搐2下，4条腿瞬间绷直，接着像滩烂泥彻底软趴趴垂下，通红眼珠往上翻白，鼻孔溢出嫣红鲜血滴答落地。周卫国松开左手，大拇指一探鼻息，死透了。他手脚麻利解开麻绳，这野兔虽恶脱相，掂量一下连皮带骨也有3、4斤重，在这连树皮都啃光的灾年，这3、4斤肉就是能把死人从阎王爷手里拉回来的救命仙丹。周卫国舔了舔干裂嘴唇，没敢在深山生火烤肉。大旱天十里八乡鸡鸣眼睛都饿绿了，只要升起一丝烟，闻到一点肉味，不出半个钟头，饿红眼的村民就会像疯狗一样扑上来，连骨头渣都不剩。他麻利的把死兔子倒拎塞进补丁破麻袋，扯开草绳把袋口一圈圈死死扎紧，不露半点腥味。麻袋往肩上一扛，柴刀插回后腰，趁着天没亮顺土路一路小跑摸回家。村子死一般寂静，只有恶狗呜咽，天边刚饭鱼肚白。周卫国推开勉强凑合的破木门，闪身进院。一进屋，闷热旱土味扑面，招娣根本没睡，头发乱得像鸡窝，眼熬得通红，蹲在豁口水缸前死盯着只剩黄泥巴的缸底掉眼泪。今天大队分救济水，钱志明放话要断他们水路，没水3天都活不过去。听见门响，招娣吓得猛回头，微弱晨光中，周卫国满身黄土草屑，手背带着3道结痂伤口，扛着沉甸甸的麻袋大步跨进。他一言不发走到瘸腿木桌前，胳膊一抡，重重砸下麻袋，沉闷撞击声在安静屋里格外刺耳。招娣吓得一哆嗦，半拉葫芦瓢掉地。他愣愣看着周卫国粗糙大手解开死紧的草绳，麻袋口一扯开，一股浓烈刺鼻的生肉腥气瞬间涌出。周卫国伸手进去攥住2只耳朵，硬生生把野山兔拽出甩在桌上，兔脑袋软绵绵耷拉着，灰毛上沾满深色痕迹。招娣眼珠子瞬间瞪到极限，肉真的是肉，还是带热乎腥气的活物？招娣倒抽一口凉气，脑子嗡的炸开。他这半年连像样青菜都没吃过，更别提这么大一只肥野兔。他胸口剧烈起伏，嗓子眼不受控制要发出一声尖叫。周卫国眼疾
手快，眼神冷冷扫过。招娣浑身一个机灵，猛抬双手死死捂住嘴巴，硬生生把尖叫咽回去，憋得整张脸通红，大颗眼泪不受控制往下砸。他太害怕了，饿死人的年头飘出肉味是要惹人命的，让村里知道门槛今天就能被鸡鸣踩断。周卫国看着惊恐的招娣，命令他去烧柴把锅烧热，让盼地来地找破布烂棉花，把屋里所有门缝窗户窟窿眼全死死堵上，连根针大的缝都不能留。他一把将死兔子按在木板上，刀刃抵住脖颈，说弄热水拔毛，今晚一家子敞开肚皮吃肉。招娣向小鸡啄米连连点头，擦了眼泪手脚并用爬起，推行角落的盼地来地。两个丫头刚要抱怨，一眼看到那只野兔，吓得同时倒吸凉气。盼地赶紧捂住来地的嘴，三个丫头彻底疯了。盼地翻出压箱底的破棉袄撕成条，来地端黄泥水蘸湿，姐妹仨踩着破板凳，把湿布条死死塞进漏风窗棂缝隙，又用泥巴把门框周围糊得严严实实，屋子瞬间密不透风，像个铁桶，闷热的喘不过气，但谁也不敢抱怨。灶堂火苗映红周卫国毫无表情的脸，没热水拔毛的时间，要的就是快。他直接用柴刀挑开野兔后腿皮，手腕一翻顺肚皮划开，整张兔皮剥下，麻里掏空内脏装进破碗准备埋掉，剩下兔肉扔在木板上，柴刀起落，白骨红肉被剁成均匀肉块，没葱姜蒜大料，这年头有口盐就不错了。锅底彻底烧红，周卫国把兔肉一股脑倒进滚烫干锅，浓烈焦香瞬间在密闭屋子炸开，兔肉油脂被高温一激化作滋滋作响的油花。周卫国拿木勺快速翻炒，肉块由红变白泛起诱人微黄焦边。来地蹲灶台添柴，被霸道肉香熏的眼睛发直，口水断线珠子般滴在泥底，拼命咽唾沫，肚子发出雷鸣。肉炒的差不多，周卫国闭眼意念一动，脑海泉眼翻滚，一大股清冽甘甜灵泉水凭空涌出，直接浇进滚烫铁锅，水遇热油腾起大片白蒸汽。周卫国迅速盖上沉重木锅盖捂严边缘，火越烧越旺，水渐渐开了。没过多久，锅盖缝隙不受控制往外溢出白蒸汽，极其浓郁香到发疯的肉汤味，混合着灵泉水甘甜气息，如同洪水猛兽在屋里横冲直撞。招娣盼地死捂着嘴，死盯铁锅腿都软了，锅里肉汤翻滚，发出咕噜咕噜诱人声响。就在这时，就在肉香浓郁到极点，隐隐要在空气里散开时，院外半人高破土墙外突然传来一阵极轻极有规律踩踏枯草的声音，脚步声悉悉索索，一步一步贴着土墙根，直挺挺停在了密不透风茅草屋的后窗户底下。隔着半人高的破土墙，干草叶子被踩碎的声音极其刺耳。屋里正翻滚浓烈肉香的空气瞬间凝固，招娣吓得倒抽一口凉气，双手闪电般捂住盼地和来地的嘴。来地正咽口水，差点呛出声。三个丫头瞪大惊恐的眼睛，死盯糊满破布黄泥的窗户，浑身抖得像大冬天打摆子。外头的人没敲门，反倒把鼻子贴在土墙缝隙处，像条老狗拼命往里吸气，吸鼻声在死寂夜里一清二楚。紧接着，一道捏着嗓子透着尖酸刻薄的女人声从墙外飘进，问周卫国兄弟没睡呢吧？周卫国站在滚烫灶台前，手里拿着长柄木勺，连眼皮都没抬。从这破锣嗓和狗鼻子，他一耳朵就听出是谁。村西头孙寡妇，这老娘们是全大队出了名的势利眼长舌妇，谁家过年煎个鸡蛋隔三条街都能闻着味打秋风。前世陈秀兰和钱志明暗通款曲，没少拿粮票封他嘴让他放风，这老东西现在跑来，绝对没憋好屁。孙寡妇在墙外急得直跺脚，脖子伸老长，恨不得把脑袋塞进墙缝。大旱天的啥味儿这么香？我肚子饿得直抽抽。锅里咕嘟咕嘟的，是不是大队私下补了啥好东西？开门给我瞅瞅。他边说边伸手推那扇被木棍死死顶住的破院门，推了两下没推开，脸色变了，阴阳怪气起来。他威胁说别给脸不要脸，装聋作哑，全村饿得啃树皮。周卫国关起门偷吃肉，肯定是不干不净的路子。他说秀兰生前跟钱志明那点见不得人的秘密他心里门清，今天要是痛快端碗肉孝敬他，脏事他就烂肚子，要是敢吃独食，明早他就满大队嚷嚷，让全村都知道周卫国是个连老婆都管不住的活王八。屋里招娣听到那些话吓得脸都白了，他生怕周卫国气疯砸东西，赶紧求助的看过去。周卫国把木勺往锅台一扔，转身走到满是血污的破木桌前，桌上那把剁兔肉的黑铁菜刀还静静躺着，刀刃沾满暗红血丝和白花花油脂。周卫国一把攥住油腻木把手，眼神冷得像冰窟窿。他没走正门，大步走到堂屋门口，拔下顶门棍拉开门缝闪了出去。院子里闷热无风，周卫国提着沾血菜刀放轻脚步走到破土墙跟前，孙寡妇正垫脚尖贴墙头拼命往里望，嘴里不干不净骂骂咧咧。周卫国猛地从墙根站直身子，惨白月光打在他毫无表情的脸上，也照亮了手里泛着寒光滴着血油的后背菜刀。孙寡妇正瞪眼往里看，冷不丁墙头冒出张死人脸，手里还明晃晃提着滴血菜刀，吓得猛往后一倒，一屁股摔在土坷垃上。周卫国，你提溜菜刀干啥？是不是想杀人灭口？闻够了吗？声音不大，却透着骨头发寒的狠劲。他慢慢抬手，把沾血菜刀架在土墙头上，锋利刀刃在黄土块上轻轻来回蹭，沙沙作响甚。想吃我锅里的肉？行啊，只要你长了那副好牙口，不怕把命搭进去，连锅端给你都行。孙寡妇咽了一大口唾沫，看着刀上血迹，腿肚子转筋，嘴还硬撑着说让他少拿刀吓唬人，又提起陈秀兰和钱志明的事。周卫国手腕猛翻，厚重刀背狠砸在土墙头，黄土瞬间爆开，碎土块直接溅了孙寡妇一脸，他吓得嗷了一嗓子，后半截话硬生生咽回。周卫国眼神像刀子刮他脸，让他少拿陈秀兰那死贱人恶心他，说他烂泥里了，他根本不在乎他干过什么破事。倒是孙寡妇想拿秘密换肉吃，正好他也知道他一个秘密。周卫国半个身子探出土墙，死死压迫他，说上个月初8半夜没月亮，生产队东坡保命玉米地，别人睡觉的时候，他撅着腚摸黑钻进去，贴地皮偷薅了整整半条垄的青苗子，把带水汽的玉米苗卷成团塞进破裤裆，带回家为后院私藏下蛋的温鸡。他每说一个字，他脸白一分。说完，孙寡妇像被雷劈了，呆坐地上。他每说一个字，他脸白一分。说完，孙寡妇像被雷劈了，呆坐地上。说完，孙寡妇像被雷劈了，呆坐地上。他凄厉尖叫说他胡说八道。周卫国冷笑着把玩菜刀，说大队今年绝收，队长把玉米苗看得比亲爹重，明早我就去找队长和保卫干事，去你家鸡圈翻翻玉米根还在不在，偷集体财产等着替阴阳头挂破鞋被押去公社批斗吧，到时候看是你鸡先死还是你先去耗子蹲10年。偷集体财产等着替阴阳头挂破鞋被押去公社批斗吧，被押去公社批斗吧，到时候看是他鸡先死还是他先去耗子蹲10年。孙寡妇心理防线彻底崩溃，这年头偷生产队粮食是要命的大罪，他脸青白交加，眼泪鼻涕狂冒，连
连滚带爬翻起膝盖发软，差点跪下。半路绊了一跤，摔个狗啃泥，鞋跑掉一只也顾不上捡，连滚带爬消失在黑夜。他惊恐看了一眼菜刀，捂着脸像烫屁股肥耗子跌跌撞撞狂奔。半路绊了一跤，摔个狗啃泥，鞋跑掉一只也顾不上捡，连滚带爬消失在黑夜。周卫国冷哼一声，跟他玩这套还嫩了点，转身回屋，院门死死顶住。周卫国冷哼一声，跟他玩这套还嫩了点，转身回屋，院门死死顶住。周卫国掀开沉重木锅盖，白蒸气腾空而起，汤汁收的浓稠锃亮，翻滚金黄油泡，均匀兔肉炖的软烂脱骨，白森森骨头露在外面，红褐瘦肉挂满肉汁。周卫国掀开沉重木锅盖，白蒸气腾空而起，三个丫头像闻到腥味的饿狼死围在灶台，三双眼直勾勾盯着肉疯狂吞咽，均匀兔肉炖的软烂脱骨，白森森骨头露在外面，红褐瘦肉挂满肉汁。周卫国拿葫芦瓢舀起一大瓢肉和软骨，倒进最大号粗瓷海碗，说吃。三个丫头像闻到腥味的饿狼死围在灶台，三双眼直勾勾盯着肉疯狂吞咽，屋里只剩疯狂咀嚼声和咬碎骨头的脆响。周卫国拿葫芦瓢舀起一大瓢肉和软骨，倒进最大号粗瓷海碗，说吃。三个丫头再也控制不住，顾不上拿筷子，黑乎乎双手直接伸进滚烫海碗，抓起连骨带肉的兔块拼命往嘴里塞。他舀半碗肉汤，就2块胸脯肉慢慢吃下，灵泉水混合肉的精气在四肢百骸散开，干瘪肌肉重新滋生强悍力量。不到10分钟，海碗底朝天，三个丫头瘫坐地上，满脸油光，打着响亮饱嗝，眼里有了活人光彩。周卫国走到灶台，锅里还剩半只兔肉和底汤，来地脸埋进碗里，吃的满脸荤油，硬骨头用大槽牙死命咬碎混汤咽下。周卫国没去抢，身体需要细条，猛吃会撑坏。他舀半碗肉汤，就2块胸脯肉慢慢吃下，灵泉水混合肉的精气在四肢百骸散开，干瘪肌肉重新滋生强悍力量。不到10分钟，海碗底朝天，三个丫头瘫坐地上，满脸油光，打着响亮饱嗝，眼里有了活人光彩。周卫国走到灶台，锅里还剩半只兔肉和底汤，大汉天一顿吃撑不如细水长流。他拿茅草将陶罐口一层层扎紧，包死不露半点肉味，藏进地窖阴凉处，转身看着地上的招娣，语气冷硬吩咐让他把锅刷干净一点，油星别留，门死死插上，拿柜子顶住，明天天亮不管谁敲门，天王老子来了都不许开。周卫国拿过破粗布褂子甩在肩上，说明天他进烫城。天没亮透，闷热空气像发馊破棉被死死捂在脸上。周卫国背着破柳条筐，脚步飞快走在皲裂的土路上。他没去县城，黑市风声紧得要命，公社武装部端着半自动步枪设卡，抓住轻则蹲大狱，重则吃枪子。他死过一次不怕死，但绝不干赔本买卖。目标是20里外的永安矿区，矿工天天钻黑煤窑玩命，补出的唾沫都是黑泥浆，光吃拉嗓子的粗粮顶不住，必须得吃大肥肉润肠清肺。正因为活苦，矿工工资高，票挣多，只要东西好，绝对能换大价钱。靠着灵泉水和半碗兔肉打底，20多里旱路他硬是1个半钟头就到。矿区家属楼后巷，高耸红砖，烟囱吐着黑烟，极其刺耳的换班哨拉响。周卫国闪身躲进死胡同，这地方堆满煤盒子和破干水桶，臭气熏天，却是夜班矿工抄近路的必经之地。他卸下柳条筐，干草底下盖着死死扎紧的破陶罐，装的正是半只灵泉水炖烂的野兔肉。没过10分钟，几个满身黑煤灰的矿工互相搀扶着走来，累得眼眶深陷剧烈咳嗽，带头的黑脸汉子可出黑浓痰吐在墙根，抹把脸骂咧说日子没法过，食堂天天熬棒子面，连香油芯子都没，2条腿下紧直打哆嗦，再不吃肉早晚死在掌子面。旁边工友叹气说别想美事了，大汉天猪都饿脱相了，有钱上哪买去。周卫国蹲在煤盒子堆后，死盯着黑脸汉子，骨架大，手掌宽厚，绝对是矿上主力，手里有货。眼看黑脸汉子落后10几米，周卫国猛地从阴影站起，喉咙发出极轻的嘶嘶声。黑脸汉子耳朵尖，警惕回头。周卫国没说话，招招手，缓缓蹲下，掀开柳条筐干草，大手捏住陶罐盖子，只掀开不到半寸宽的缝隙，极其浓郁的烂熟肉香混合着发狂的荤油气，像毒蛇般猛钻出来，瞬间冲散煤渣味，直钻黑脸汉子鼻腔。黑脸汉子猛地僵住，布满血丝的双眼瞬间瞪圆，爆射出饿狼般的绿光。他死盯破柳条筐，咽下一大口唾沫，肉熟透带满汪油脂的肥肉。他呼吸急促，做贼似的猛看巷子前后，像阵风窜进死胡同，急切地问是啥好东西。周卫国面无表情，吐字极快，说是熟的，山里活物带有水，半只，吃一口肺里煤灰清一半，下井能抡圆10字镐。黑脸汉子急得直搓手，眼珠通红，喊着全包了，出10块15块马上拿。周卫国冷冷打断说不要钱，荒年前就是废纸。他死盯对方报出底价，要20斤红薯面，1斤粗盐，外加1尺布票，面得干不能掺沙子，大粒盐必须1斤，差一点他找别人。黑脸汉子倒抽口凉气，20斤面是全家半个月口粮，但这油汪汪的熟肉诱惑太大，大半年没见荤腥，身子早透支到了极限。他狠一咬牙，脸肉直哆嗦，说行，让周卫国死死趴着别动，10分钟回来，敢卖别人拿铁锹劈了他。放完狠话，转身向烧了屁股狂奔而去。周卫国把陶罐封死盖严，呼吸没乱，右手悄悄摸向后腰柴刀柄。黑市交易必须防黑吃黑。不到10分钟，黑脸汉子满头大汗跑回，怀里死死抱着打补丁的厚重麻袋扎进胡同。他大口喘气说20斤红薯干面没掺沙子，纸包里是1斤海盐，又摸出方正布票递过去。周卫国没废话，抓把面一碾，磨得细带纯正甘甜味，绝对上等细粮，粗盐颗粒饱满，布票是通用票，货没问题。周卫国麻利把布票塞进贴身兜，拎出滚烫陶罐塞进他怀里，热度烫在胸口。黑脸汉子连躲都没躲，表情爽得直抽抽，说有硬货还找他留黑子，抹了把嘴做贼般溜了。周卫国蹲下，抓起麻袋口麻绳绕2圈，就在准备打死结的瞬间，中气十足的暴喝像炸雷在巷口猛响，喊着站住干什么的。周卫国手作瞬间一停，头都没回，余光像刀子扫向巷口。2个穿蓝灰制服的男人气势汹汹堵死出口，左胳膊扎眼的别着鲜红袖标，写着保卫干事。2人倒提鸭卵粗白蜡木棍，死锁周卫国脚下的麻袋。带头干事厉声大吼让他放下麻袋，抱头蹲下，说查投机倒把的，举棍大步扑来，距离不到7米，被按住面没收，人还得调房梁打半死。周卫国瞳孔猛缩，没有丝毫慌乱停顿，腿部肌肉瞬间绷紧到极致，狂暴力量从脚底直冲腰际。他一把攥紧麻绳，单臂猛地发力往上一抡，20多斤的麻袋带着劲风被硬生生甩上左肩，前是死墙，后是持棍干事。周卫国双眼血红，右脚猛踹旁边小山般的煤盒子，几百块黑煤块瞬间坍塌，夹杂呛人黑灰，像瀑布般
班朝保卫干事劈头盖脸砸去，趁干事被煤灰迷眼慌乱躲避，周卫国扛着沉重麻袋向发狂飞爆，一脚死死踩在破干水桶上，借力猛跃，整个人腾空而起，双手死扒右侧一人高红砖墙头，腰部猛挺，连带20多斤麻袋直接翻过红砖墙，一头扎进墙后错综复杂像迷宫的煤炭家属去想象。周卫国翻过红砖墙，双脚落地，巨大惯性震得腿肚子发麻，但他一秒没停，扛着20多斤麻袋像钻进苞米地的野猪，一头扎进矿区错综复杂的家属楼巷子，墙头传来保卫干事气急败坏的吼声，尖锐铜哨撕裂清晨空气。周卫国充耳不闻，脚底生风狂奔，前世残废后他爬到这捡煤盒子搜馒头，这的死胡同和拐角早刻进骨头缝了，左拐穿平房，右拐钻破床单，猛冲10米踩废弃水缸，翻过半截土墙，哨声和脚步声很快被甩开，保卫干事连他影子都摸不着。周卫国专门挑荒草甸和臭水沟走，绕了7、8里远路，直到毒太阳烤在背上，才顺着后山旱路悄悄摸回村。到家，周卫国一脚踹开虚掩院门，堂屋里招娣满脸煞白，死握破镰刀抵着门框，看见满身黑灰扛着麻袋的周卫国，镰刀咣当落地，他向烂泥瘫软下去，带着哭腔说姐夫可算回来了，外头敲了一早上铜锣，吓死他了。周卫国没接茬，大步走到破木桌前，肩膀一抖，沉甸甸的麻袋砸在桌面荡起细灰。周卫国让招娣关门堵窗户，一把扯开麻袋口粗麻绳，招娣赶紧爬起拴死门，盼地来地钻出来，3双眼直勾勾盯着麻袋。周卫国双手抓底用力一掀，金黄色散发纯正甘甜味的红薯面像小山一样倾泻在桌上，面粉极细没掺半点沙子谷糠，实打实的细粮，黄纸包的硬疙瘩滚出，全是大颗粒粗海盐。周卫国掏出带着体温的1尺布票拍在面庞，招娣死咽唾沫，眼珠子快瞪出来，这辈子没见过这么多干净红薯面，没掺野菜树皮，这是20斤能救命的真粮食。周卫国让他别发愣，拿盆装好藏地窖最里头，他说中午不喝糊糊，舀2碗面加昨晚剩的兔肉汤，贴一锅死面饼子，放开肚子吃，吃饱才有力气。招娣激动得手直抖，拿唯一没漏的破瓦盆小心翼翼捧面，生怕掉半粒。一家人正关门烙肉汤饼子，院外大队广场突然传来震耳欲聋的急促敲锣声，各家当家的带水桶来广场，大队口老深井底子彻底干了，一滴水抽不出来，全是泥浆子，村子瞬间炸锅，凄厉哭嚎，骂娘摔碗的动静隔墙传进院子，孙寡妇在村口哭得撕心裂肺，喊着老天爷不给人活路，要渴死全村。招娣揉面的手猛一哆嗦，惊恐问周卫国水井干了他们怎么办？周卫国坐木墩子上用破锉刀打磨铁锹头，连眼皮都没抬，让他干活，说别人死活跟他们没关系，吃饱饭天黑前谁也不许出院门。周卫国心里冷笑，前世经历过这大旱，那井是无底洞早被抽干了，但他不怕，脑子里有取之不尽的灵泉。不过灵泉再好也不能天天凭空变水，3个丫头会起，满院自留地也等交，得给灵泉找个明面处处。夜幕降临，外头满是绝望叹息和恶狗乱窜。周卫国等丫头们沉睡后，独自来到荒废10几年的后院，后院枯草过人，中间有块200、300斤的巨大青石板，底下压着口废弃10来年的枯井，早年出水小被风死房小孩掉落。周卫国走到青石板前，深吸一口气，双腿猛扎马步，粗糙双手死扣石板底缝隙，他喉咙发出一声闷吼，腰背肌肉如弓弦绷紧，经过灵泉吐肉滋养，力气比大旱前还大3分。2、300斤石板硬生生被掀起一脚，肩膀猛往前顶，双手发力狂推，闷响声中，青石板被推到一边，露出黑漆漆近1米的井口，浓烈干涩的土腥味直冲上来。探头看，7、8米深的井底彻底干裂，长满死青苔，水脉早断干净了。周卫国蹲井沿闭眼，意识沟通脑海青石灵泉，意念猛动，不可思议的一幕发生，黑漆漆枯井半空凭空出现一道水桶粗的清澈水柱，如瀑布般带着冰凉甘甜水汽，轰然砸向井底，水流撞击干硬井底，发出震耳轰鸣，干裂泥土像海绵疯狂吸水，瞬间顺裂缝倒灌进断流地下水脉。周卫国死扒井沿，额头青筋暴起，调动大规模灵泉极耗精神，他死扛刀扎般的刺痛，让水一刻不停灌入，整整灌了半个钟头，直到浑身汗透，眼前发黑才猛切断意念，水柱消失，井底砸土的沉闷声变成滋滋吸水声，地下水脉正被强行打通滋养。周卫国大口喘气歇了10几分钟，硬撑着把青石板推回井口，只留极窄缝隙透气，盖满枯草伪装。第2天夜里，如法炮制倒了半小时灵泉，水流砸下发出吧唧吧唧泥浆声，井底土彻底浇透，水脉开始饱和。第3天夜里，第3次狂灌，发出清脆积水声，井底不再吸水，灵泉开始蓄积。半小时后，水位硬涨1米多高，半井清凉刺骨泛微光的甘泉稳停井底。周卫国深吸冰凉水汽，扯出冷笑，成了，有这半井水，这大旱里天王老子也敢碰一碰。他把石板撑开巴掌宽口，盖上薄干草垛。第4天清晨天刚亮，盼地起早去后院抱柴火烧锅，村子死气沉沉，大队部天天为抢浑泥水打破头。盼地弯腰抱起一大捆枯树枝，回身时脚不小心踢到井口伪装的干草垛，干草滑落，露出青石板下的巴掌宽缝隙。盼地下意识低头一瞥，黑漆漆井底深处，清晨微光折射，水面倒映出他枯黄消瘦的脸，泛起极其细微的荡漾涟漪。盼地猛地僵住，双眼瞬间瞪圆，嘴巴大张，呼吸彻底停滞。盼地猛地僵住，双眼瞬间瞪圆，嘴巴大张，呼吸彻底停滞。他顾不上柴火，猛扑倒在井沿边，双手死扒青石板。半个身子几乎探进缝隙，死盯井底那半井清澈见底的水。盼地猛回头冲堂屋发出几乎撕裂喉咙的尖锐大喊，盼地破了音的尖叫，在死寂清晨简直像平地扔了颗炸雷。堂屋门被猛拽开，周卫国像猎豹窜出，3、2步跨到后院。大巴掌死死捂住盼地的嘴，把剩下的话硬生生全堵回嗓子眼。他2眼冒凶光低吼让他闭嘴，骂他作死。招娣来地光脚连滚带爬跑出，招娣吓得腿软顺墙根出溜到地，还以为盼地犯错要挨揍。周卫国松手，指了指推开一条缝的青石板。招娣哆嗦着爬过去，伸脖子往缝隙一看，招娣猛抽一口凉气，双手死死扒住井沿，眼珠子差点掉进井里。黑咕隆咚的井底真真切切汪着半井水，水面平静如镜，透着沁人心脾的冰凉水汽顺缝隙直往上涌。招娣瞬间红了眼，眼泪不要钱似的往下掉，浑身抖得像筛糠。大旱天村里人为口泥巴水拿铁锹互拍，他家废了10几年的枯井竟凭空冒出半井
井清亮活水，老天爷开眼留活路了。来地人小，直接撅屁股趴地顺缝隙贪婪吸气，口水都快流出来。姐夫这水闻着都是甜的。周卫国脸色铁青，没半点高兴，大步揪起招娣衣领，眼神像刀子刮过3个丫头的脸。他让他们都给他听好了，从现在起谁敢把枯井出水往外吐露半个字，他立马割了他舌头喂狼。他声音冷得调冰茶字字砸心，说全大队可疯了，眼睛全是红的，让他们知道这家有这半井清水，不出半个钟头，全村几百号人能把破房子平了。别说水，连骨头渣子都得被踩碎。招娣浑身一个机灵猛清醒，这年头好东西不能露白，全村等死凭啥你家有水？一旦露相就是催命符。招娣拼命点头说他懂，打死不说，转身死抓盼地来递胳膊，说谁敢乱咧咧他先掐死谁。2个丫头吓得捂嘴流泪，连连点头。周卫国交代白天封死井口盖草垛，谁也不许凑，渴了忍着，天黑透再打水。他双手扣住200-300斤青石板，腰部猛发力推回原位，严丝合缝盖住井口，爆枯草伪装的连个脚印没留。一整个白天，周卫国家死死插门，外头大队广场乱成一锅粥，吵架摔水桶动静老远能听见。听说下老井掏泥巴，硬是一滴水没挤出来。周卫国充耳不闻，在屋里磨柴刀。3个丫头渴得嗓子冒烟，但心里有盼头，谁都没吭。熬到天黑透，村里连狗叫都没了，全村摊炕上挺尸。周卫国把顶门棍带丫头们摸到后院，推开青石板，拿绑着包了破布木桶的粗麻绳，他让他们慢慢放。周卫国双手倒腾木桶，无声降到井底，极清水花生桶满了。周卫国双臂肌肉猛绷，提起满满一桶水，木桶落地，极其浓郁的甘甜水汽瞬间弥漫后院。招娣顾不上拿碗，双手捧水，一头扎进水桶，咕嘟咕嘟狂饮。盼地来地像可急的小野猫，趴桶边拼命咽水。井底沉淀一天被凉气激过的水，冰凉刺骨，顺食道凉到胃里，瞬间把暑气干渴连根拔起。招娣打响亮水格抹下巴水珠，说这辈子没喝过这么甜的水。周卫国端木瓢灌了半瓢，指了指后院墙根不到2分地的自留地，几垄白萝卜大白菜早被烤得枯黄发卷，半死不活，眼看彻底旱死。周卫国让他们打水浇地，招娣一愣，说救命，水浇这块死破菜太糟蹋了。周卫国根本不解释，说人不吃菜拉屎都拉不出来，让他们浇透。他一桶桶往外提，3个丫头拿破葫芦瓢小心翼翼把水浇干枯菜根，干旱黄土地一碰，混着灵泉的井水，像烧红铁锅倒凉水，发出滋滋声。泥土贪婪大口吞水，提了20多桶水浇透几垄菜地，踩上去直冒泥浆。周卫国才停手，让他们盖井回屋睡觉。次日天刚蒙蒙亮，周卫国推开后院门看菜地，一脚踏进，脚步猛顿住，跟在身后的招娣手里洗脸盆咣当砸地，整个人像木桩死死定在原地。招娣颤声瞪眼，满脸见鬼的表情。昨晚枯黄半死的菜苗完全变样，经过一夜灵泉疯狂滋养，简直像施了妖法。巴掌大枯叶长得比蒲扇还大，叶片浓郁墨绿肥厚流油，叶脉充满水分硬挺伸展。长得猛的大白菜开始爆心，白嫩菜心被绿油厚叶紧紧包裹，水灵的能掐出枝，这简直比大丰收年景长得最好的菜还肥硕整全。招娣吓得连退2步，嘴皮哆嗦，问姐夫这菜是不是成精了？一晚上甘草变肥菜完全超出认知。周卫国上前掐了片白菜叶，极其清脆的咔嚓声，新鲜菜汁顺指缝流下，塞嘴里嚼2下，没半点苦涩，反而透着清甜脆爽。灵泉不仅救活，还能催生拔长。周卫国找借口掩饰，说水好土肥，长得快正常。他转头死盯招娣，让他拿破木板把后院门死死钉上。菜长太扎眼，绝对不能让外人看见一片叶子。招娣虽犯怵，但想到肥菜能填饱肚子，转身就找木板钉门。一上午全家关屋里，招娣偷拔2颗3-4斤重大白菜，切碎混红薯面煮大锅香糊糊，全家吃得满嘴流油。正午，周卫国光膀子坐堂屋擦拭锋利柴刀，院墙外土路突然传来令人牙酸的吱嘎声，装粪独轮板车停在门外，刚修好的破木门被极其粗暴狂踹，震得门框黄土簌簌掉。门外是钱志明阴毒的破锣嗓，骂周卫国别在里头装死，让他开门。周卫国连眉毛都没动，慢慢站起柴刀插回后腰，大步走到院子，抽掉顶门棍，猛拉开门。门外钱志明穿着洗白旧布衫，脸贴血口胶布，趾高气扬。钱志明扯嗓大嚷说大队规矩，为防贼偷抽水库底子水，今天挨家查水缸。他猛前跨一步，手指几乎戳到周卫国鼻子，说让开，他现在就查水缸。毒太阳烤的地皮冒白烟，钱志明站院门口双手叉腰，嚣张的尾巴快翘天上去了。钱志明见周卫国堵门不吭声，胆子越发壮了，骂他聋了，说大队查水让他赶紧让开。昨天挨铁锹吃了瘪，他越想越火，今天大队严查水缸防偷水，他自告奋勇带人冲来。他盘算的门清，周卫国连救济水都不领，全家还活蹦乱跳，绝对藏了水。周卫国冷瞥一眼，侧身彻底让开院门。查水大队长下令他绝对配合，让他们进去。水缸在灶屋门后头，睁大眼好好查，查不出偷的水，今天这事没完。钱志明冷笑说等会把他缸里水全倒进大队粪车，看他拿什么喝。他一挥手，带人大摇大摆跨进院。招娣躲在堂屋门缝后，吓得捂胸口腿肚子打转。枯井里全是清亮亮活水，被这帮王八蛋搜出来，全家都没命。钱志明根本没搭理3个丫头，直奔灶屋。他飞起一脚极其粗暴踹开破木门，迫不及待冲进去，2步跨到豁口大水缸前，两眼放光往缸底看，满以为能看到清澈甘甜的偷来水，可看清缸里东西时，钱志明猛地僵住，极其刺鼻，混合烂鱼虾臭水沟的恶臭直冲脑门。钱志明猝不及防吸了一大口，差点吐出早饭，死捂鼻子往后连退3步。大水缸里哪有清水，大半缸浑浊不堪，黑黄交加的烂泥浆子，面上飘着腐烂水草死虫，正咕嘟咕嘟往外冒恶臭泥泡，这根本不是人喝的水，野狗闻了都绕道。钱志明眼珠子快瞪出来，破口大骂，问周卫国耍他，缸里装的什么泔水？周卫国慢悠悠走到门口，双手抱胸扯出嘲弄冷笑，这半缸烂泥是他天不亮跑10里地外干河沟，用铁锹从最底下烂泥坑挖的障眼法，大旱天树皮都没了，问他指望缸里装琼浆玉液，他说这是大清早去烂河沟挖的泥浆水，沉淀3天上面黄水能保命。他反问钱志明查偷水，让他告诉大家大队保命水是不是这死耗子喂烂泥巴。俩查水员捂鼻子凑上看一眼赶紧退，直摇头，大队水浑好歹是水，这纯粹是毒浆糊。钱志明脸色涨得通红，咬牙不甘心四下乱翻，踢翻破竹筐，掀锅盖，连墙角破米缸都没放，全空，根本抓不到半点把柄。找茬不成，他恶狠狠啐了一口，说算周卫国狠，让他一家子守着臭泥巴渴死，转身就想走。周卫国一声冷喝，让他站住。他一步跨出像铁塔，死死堵住门口，问钱志明查完就想走，把他周卫国家当什么地方？想踹门就踹门，
想翻箱倒柜就翻箱倒柜。钱志明梗脖子叫嚣问他还想怎么着？周卫国不废话，右臂猛探，大手向铁钳死死揪住钱志明衬衫领子。钱志明脖子一紧直翻白眼，周卫国胳膊肌肉瞬间暴起，单手发力，硬生生把钱志明像拎小鸡仔一样从地上薅起，直接拖到院子正中央毒辣太阳底下。他扯开嗓门，用尽全力怒吼，喊着来人都来看，大队干部青天白日强闯民宅了！声音穿透力极强，传遍半个村。钱志明吓疯了，死命扒周卫国的手，两腿半空疯狂乱蹬，喊着让他快松手，喘不上气了，说谁抢了别血口喷人。周卫国没松手，手腕猛转，把领口拧得更紧，他边大吼边空出左手，一拳重重砸在钱志明肚子上。钱志明疼得像大虾米蜷缩，眼泪狂飙。俩茶水员吓傻，拿空桶站原地不敢拉架。周卫国满脸杀气，谁上谁挨揍。他继续疯狂大吼说大队会计逼死人了，绝户头没活路了，把动静闹大，连口水喝不上的大旱天，村里人满肚子邪火没处罚。一听逼死人像捅马蜂窝，呼啦啦全冲出院。不到2分钟，破院墙外围了里3层外3层，拿着锄头端着破碗瞪着红眼往里看。全场死一般的寂静，所有人的眼珠子死死定在钱志明那双解放胶鞋底上。毒辣日头下，那圈湿润黑泥巴和翠绿鲜苔藓简直比金子还要扎眼。钱志明嚣张的脸瞬间退了个干净，他猛打哆嗦，下意识往后缩脚，想把罪证藏裤腿后头。这算什么？早上没留神踩谁吐的浓痰了？冷汗顺脸颊流进昨晚的血口子，疼得直抽凉气。周卫国一口唾沫啐他脚跟前，指着鼻子破口大骂：你家浓痰能长绿苔藓，当大家伙瞎子吗？大旱天满村抠不出一口湿泥，只有大队水库背阴引水渠才长这绿苔藓。钱志明，你大清早跑水渠干什么了？周卫国猛转头看向脸色铁青的赵德贵，防贼防盗贼在大队部，钱志明贼喊捉贼跑来查我，就是为了掩护自己。他拿脑袋担保，钱志明家后院绝对藏着从水渠截流偷的干净水。饿得眼冒金星，渴得嗓子冒烟的村民彻底炸锅。有人说他们舔泥巴水，钱志明穿得干干净净，嘴皮不起干皮，肯定有鬼。饥荒年代一口水能出人命，村民早看不惯他作威作福，眼珠子全红了，像发疯野狼呼啦啦围上去。我是大队干部，搜我家犯法。赵德贵大步上前推开茶水员，铁青着脸死盯钱志明，身正不怕影子斜。既然话说到这份上，为了服众必须去你家看看。一声令下，村民直接上手，两个壮汉左右死死反剪钱志明胳膊，连拖带拽往外压。周卫国冷眼看着，拍拍手，黄土大步跟上。一群人浩浩荡荡冲到钱志明宽敞砖瓦房院前，钱志明媳妇正坐阴凉处嗑瓜子，吓得瓜子掉地扑上来堵门。赵德贵一把扒拉开，带人直奔后院。后院干硬黄土光秃秃，让你们看哪有水？周卫国血口喷人，我要去公社告他。村民找一圈没找，转头看周卫国。周卫国面无表情走近，鹰眼快速扫视，目光突然停在一堆整齐玉米秸秆旁。黄土虽干但明显松散，有重物拖拽极浅痕迹，最关键是秸秆底部隐透着极微弱潮气。周卫国二话不说大步过去，飞起一脚直接踹他半边秸秆。钱志明媳妇尖叫扑来，周卫国反手一抡甩开他，弯腰双手扒开剩余秸秆浮土，嘎啦一声，极其厚实的四方大木板露出，边缘严实糊了一圈密封保湿黄泥巴。眼尖村民大喊说是地脚，盖得这么严实。钱志明看到木板，双腿猛软，扑通跪在滚烫地上，面如死灰，抖如落叶。赵德贵两眼喷火大吼让人掀开，几个汉子冲上找铁锹3两下撬开黄泥，一把掀翻沉重大木板，极其浓郁的冰凉湿润水汽混合阴冷味道瞬间像喷泉涌出黑洞洞入口。这大热天简直是救命仙气。最前面村民贪婪深吸，赵德贵顺土台阶大步走下，周卫国紧跟。地窖最中央赫然摆着2口比人粗1圈的巨大黑陶水缸，盖着厚草席。赵德贵一把扯掉草席，全场倒抽凉气，满满当当清澈见底的2大缸活水，水面甚至飘着水渠带过来的绿苔藓，绝对是截流偷的。一个村民摸着干裂嘴唇彻底失控，连滚带爬扑到水缸捧水，死命往嘴里灌。赵德贵大吼让人别抢，说这是集体的水，拦住眼红村民。他一步步走上台阶，常年风吹日晒的老脸扭曲，额头青筋直蹦，走到瘫软的钱志明跟前。钱志明哭丧脸抱赵德贵腿，说他错了，鬼迷心窍，家里人多浑水不够喝。赵德贵猛抬脚踹翻他，抡圆右臂，震耳欲聋大耳瓜子结结实实抽在钱志明脸上，下了死力气。钱志明直接被抽得地上滚半圈，半边脸瞬间肿起，嘴角崩裂。赵德贵指鼻子破口大骂，说他家不够喝，全村就够喝吗？当干部挖墙脚把全村往死里逼，村民群情激愤，要不是拦着早用锄头活敲了。赵德贵果断宣布处罚，扣钱志明半个月工分，全家救济粮别想领，2缸水冲公岛进水车分了。旱荒年扣工分断粮食半道催命符，不死也脱2层皮。钱志明威信被彻底踩进烂泥，连皮不剩。钱志明捂着高肿脸颊趴滚烫黄土上，没敢求饶，但那倒三角眼睛透过散乱头发，像踩断尾巴的毒蛇恶狠狠死盯周卫国。周卫国毫不退让，迎着目光，嘴角勾起残忍冷笑，甚至伸手在脖子前轻轻比划一个割喉动作。这点处罚算什么？账才刚翻第1页。傍晚，大队把钱志明家水拉走，周卫国关门补觉。晚上，破茅屋点着如豆煤油灯，窗缝堵死。招娣端大海碗走到缺腿木桌前，喊姐夫吃饭了。周卫国低头一看，小半碗红薯面糊糊上极其夸张盖着一大盘绿油油水灵灵炒青菜，这是后院灵泉催生的白菜叶，只放粗盐干煸，但叶片太肥厚，炒熟依然极其翠绿，甚至渗着极其诱人清亮菜汁。招娣站桌边，双手不安，脚破衣角，眼神担忧。后院菜长太邪乎，早上看1人高，刚去拔白菜，心爆得像石头硬，明天要是被人爬墙头看见，家里肯定被抢光。周卫国没说话，夹起一大块沾菜汁的白菜帮子直接塞嘴里，清脆响声回荡，汁水四溢，清甜爽口，瞬间勾出馋虫。周卫国3两口咽下，扒一大口糊糊，放下筷子，抬眼看满脸愁容的招娣，不解释，今晚全拔了做干菜，吃干抹净碗里最后一口面糊糊。周卫国把粗瓷海碗往桌上重重一顿，别愣着，都去后院，今晚谁也别想睡。周卫国起身，从墙角抄起黑铁破菜刀，大步流星穿过堂屋，一脚踹开破木门，3个丫头赶紧抹掉嘴上饭渣，像小尾巴轻手轻脚跟上。后院黑漆漆闷热的像蒸笼，借着惨白月光，自留地里白菜萝卜长得简直像一头头趴在干土里的绿毛野猪。周卫国没半句废话，直接跨进地，双手死死攥住洗脸盆大的白菜根，腰背肌肉猛绷，双臂往上一发力，极其清脆的根茎断裂声，起码10几斤重的大肥白菜被周卫国硬生生拔出，带起一大块湿泥。招
招娣弯腰拔大白萝卜，抱住白生生萝卜缨子，使出吃奶劲往后仰。招娣一屁股坐地，抱着比大腿还粗的白胖大萝卜，震惊的眼珠子快掉出来。周卫国头都没抬，让他闭嘴干活，像个不知疲倦的拔菜机器，双手上下翻飞，不到半个钟头，便一肥菜拔了个精光，在空地堆成一座绿油油小山，浓郁蔬菜清香混着新鲜泥土味弥漫开来。周卫国让他们打水洗干净，一片烂叶子都不许留。他推开青石板，打上2桶冰凉灵泉，倒进大木盆，3个丫头立刻围上，把肥大菜叶掰下，按水里洗。菜叶太脆了，稍微一用力就咔嚓咔嚓直响，新鲜菜汁顺裂口往外冒。周卫国让他们打水洗干净，一片烂叶子都不许留。切菜生像密集雨点砸在木板上，手腕力道极大，每一刀精准无比。3个丫头立刻围上，把肥大菜叶掰下，按水里洗。招娣看着3大筐水灵灵碎菜，心疼直抽抽，切这么碎，明早就蔫巴坏了。大热天根本放不住。周卫国放下刀，甩了甩发酸右臂，问谁说他要生放了？把洗净的白菜帮子萝卜按上，右手握紧沉甸甸黑铁菜刀。周卫国把3大筐碎肥菜一股脑倒进最大木澡盆，堆得冒尖，抓起粗海盐像撒沙子均匀撒上。他让招娣盼地洗手，死命往下压揉。周卫国率先挽袖子，粗壮双臂直插冒尖碎菜，食指死扣菜叶，借全身力气狠狠往下按压揉搓。粗糙海盐在暴力揉搓下像无数极小锉刀，疯狂破坏肥厚菜叶表面，蔬菜细胞被海盐杀破，发出极其细碎的破裂声。不到10分钟，坚挺肥厚的菜叶在盐分刺激下迅速变软出水。周卫国满头大汗，双手不停翻搅，让他们别停，把水全杀出来。粗盐摩擦手背疼得钻心，他眉头都没皱。他进堂屋从地窖摸出昨天的黄纸包，解开，里面是实打实1斤大颗粒粗海盐，连饭吃不上的大旱天，人长时间不吃盐，连走路力气都没。周卫国把3大筐碎肥菜一股脑倒进最大木澡盆，堆得冒尖，抓起粗海盐像撒沙子均匀撒上。他让招娣盼地洗手，死命往下压揉。周卫国率先挽袖子，粗壮双臂直插冒尖碎菜，食指死扣菜叶，借全身力气狠狠往下按压揉搓。粗糙海盐在暴力揉搓下像无数极小锉刀，疯狂破坏肥厚菜叶表面，蔬菜细胞被海盐杀破，发出极其细碎的破裂声。不到10分钟，坚挺肥厚的菜叶在盐分刺激下迅速变软出水。周卫国满头大汗，双手不停翻搅，让他们别停，把水全杀出来。粗盐摩擦手背疼得钻心，他眉头都没皱。大量绿菜汁萝卜水顺软塌塌菜叶涌出，在盆底聚成一汪绿油油浑水，水分被逼出，冒尖蔬菜小山以肉眼可见速度疯狂缩水。半小时后，一大木盆碎菜被粗盐彻底杀透，水灵灵菜叶变皱巴巴，像干枯暗绿草丝，体积硬生生缩小整整10倍。周卫国让他们挤干，他大手合拢抓起一把软塌腌菜，双臂肌肉猛绷，绿汁水顺指缝倾泻盆底。周卫国手劲大的惊人，硬把菜挤成极其紧实滴水不剩的干菜团子，一个个扔进准备好的大号黑陶罐，扔一层就握拳像捣蒜一样死命往底砸压，压得结结实实，一丝空气不留。3大筐变异肥菜，杀水挤干，暴力挤压后，径只装满2陶罐。周卫国长呼粗气，拿干草纸死死封口，外户混干草黄泥巴密封严实。他拍陶罐冷笑，这脱水干菜加重盐腌，塞地窖放1年不坏，抓一把泡水跟鲜菜一个味，体积缩10倍。钱志明再来翻也绝对想不到，这2罐黑咸菜干就是后院那几垄肥菜。招娣佩服得五体投地，这么弄既保良又绝后患。周卫国让他们把菜水泼墙跟土盖住，木板刷净睡觉。天快亮，一家人才倒破席沉沉睡去。毒太阳升起，屋里闷像火炉，刚睡熟不到3个钟头，极其尖锐震耳的铜锣声猛从广场方向传来，撕裂村子死寂，敲锣力道极大，声音急促像催命。紧接着大队长赵德贵破锣嗓门站高土台，借土喇叭拼命冲全大队嘶吼，全大队都别搁家躺着等死，都出来到广场集合。公社刚下保卫干事下死命令，大队水井彻底报废，周围生产队全断水。为保秋收，公社出钱出机器，今天必须打出100米深水井。抗旱钻探队已经下来，机器马上进村，所有壮劳力拿铁锹去广场卸管，谁敢偷懒秋后口粮一粒别想分。大队广场机器轰鸣，几百号人吆喝，简直要把天掀翻。公社抗旱钻探队开着冒黑烟的破卡车，拉着钻井铁管进村，男女老少像打鸡血，晒脱皮也瞪着红眼喊耗子卸车，这是全大队最后活命希望。周卫国站院里听着动静，连眼皮都没抬，他太清楚这帮人白费力气，前世这100米深井一滴水没打出，还惹了大祸。他让招娣把顶门棍死死顶上院门，外头不管闹多凶，哪怕下刀子，他们仨也不许迈出门槛半步。周卫国边说边到墙角推出常年拉粪的破木独轮车，车轱辘早干裂，吱嘎刺耳。招娣发慌，全村都在广场帮忙。大队长说不去扣口粮，姐夫推车去哪？秋后地里连草都不长，分个屁口粮。他大步进地窖，双臂发力，把昨晚连夜压得死死的2个大黑陶罐硬生生搬上来。陶罐装满脱水干菜，死沉死沉，少说100多斤。他把陶罐稳稳绑在独轮车两侧，上面用破麻袋和干草盖得严严实实，伪装成拉了一车烂草木灰的倒霉样。他让他们守好家，拿毛巾胡乱擦汗，推起车没走正街，顺着村后干河烂河沟悄无声息出村。毒太阳像火盆，毫无遮拦砸在后背，走在龟壳般黄土路，旧胶鞋踩滚烫土坷垃烫的脚底生疼，没有一丝风，空气全是呛人汗土腥味。目标不是县城，是东边10几里的红星公社砖窑厂。大旱天庄稼旱没活，但窑厂一天没停。公社脊盖大礼堂，工人天天光膀子在几百度高温背滚烫红砖，那种把人烤化的高温重体力，流汗按桶算，汗流多盐分跑光，两腿发软，眼前发黑。这年头食堂只供应没滋味粗粮饼和拉嗓子野菜糊，连油星盐巴都舍不得，工人干活全靠硬扛。周卫国太懂出大力工人最缺什么了，不是大鱼大肉，是一口能杀产补盐、嘎嘣脆的重口味下饭菜。10几里旱路推着沉重独轮车，硬是一口气没泄，脚底磨出俩血泡。正午赶到窑厂，老远看见粗壮红砖烟囱喷滚滚黑烟，还没靠近，极其炙热夹杂刺鼻，煤渣热浪扑面，热得喘不过气。周卫国把车停窑厂外倒塌矮墙后，没几急，正赶上窑厂吹中午饭哨，一大群沾满红砖灰像泥猴子的工人拖沉重步子涌出窑洞，光着膀子，脊背全是高温烤出的燎泡，胸前后背汗水干了又湿，结出一层极其扎眼白色盐霜。工人排长队领俩硬黑面窝窝头和一海碗照出人影清汤寡水，10几个3-3两吨土堆大口喘气艰难啃窝窝头，黑塔汉子狠狠吐唾沫把半个窝窝头砸地。
骂这是人吃的吗？嘴里淡出鸟，天天水煮烂树叶，连盐粒子都尝不出，两条腿打哆嗦，下午两车滚砖怎么背？瘦干巴工人苦笑，捡起拍土塞回汉子手里，让他将就，说去哪弄咸菜？供销社酱菜早被干部抢光，出大力有口吃的吊命就不错了。汉子烦躁抓头，说吃不下，嗓子冒烟，没滋没味，咽下反胃。周卫国蹲矮墙后听着抱怨，嘴角勾起冷笑，火候到了，他起身拍灰，灰吱嘎作响，独轮车绕过工人，径直向食堂后门，后门敞开，闷热像蒸笼，肚子撑破围裙的王胖子大师傅，满头大汗坐门槛，愁眉苦脸，猛抽半截大前门香烟。王胖子真愁，厂长上午刚骂狗血淋头，说工人吃不好，下午没进出砖落后，下死命令弄下饭东西。可大旱天去哪变？黑市收采购兜里那点钱根本不够看。周卫国把车稳停王胖子跟前，刺耳声让王胖子皱眉，不耐烦抬头扫一眼，骂他哪来盲流子，后厨种地捡破烂上外头垃圾堆。周卫国没搭理，反手一把掀开破麻袋和干草，说他这不是破烂，是来给他送救命药的。王胖子一愣，目光落俩黑陶罐上，狐疑皱眉问装什么。周卫国二话不说走到陶罐前，双手扣住封口干草黄泥巴，大拇指猛用力掰开一块，一把扯掉后草纸，罐口打开瞬间，极其浓郁霸道到极点的咸香味像炸弹在闷热后厨门口轰然炸开。粗海盐暴力杀水后，蔬菜本真清香混合重盐发酵，奇异鲜味。灵泉催生的蔬菜没有半点发酸发臭霉味，反透着一闻就疯狂分泌口水的甘甜气息，霸道味道瞬间冲散馊水味，直增王胖子鼻腔。夹着的半截大前门啪嗒掉裤裆，烫得他猛跳起，但他根本顾不上拍烟灰，几成缝的小眼睛瞬间瞪溜圆。颠勺10几年从没闻过这么冲这么勾馋虫的咸菜味。王胖子喉咙不受控制发巨大，吞咽声口水泛滥，像闻到肉味饿狼3步并作2步直接扑到车前，大胖脸几乎杵进黑陶罐，陶罐里压得极其结实的暗绿碎干菜塞满，因揉搓力道极大，干菜表面挂细米盐霜，阳光下饭极其诱人光泽。王胖子眼珠红了，声音直发颤，问这是啥好东西？周卫国面无表情拍陶罐肚子，说是自家秘制脱水腌菜干，纯大力海盐杀水压死。别看一罐没多大，100多斤水灵大肥白菜萝卜硬生生挤出，一小撮能下俩大窝头，外头出大汗的工人吃上这口，下午抡大锤能把窑洞砸穿。王胖子根本听不进后面话，脑子里只有疯狂勾味蕾的咸香味，他连手都没顾上洗，急切伸2根粗胖油腻手指探进陶罐，用力捏起一小撮挂盐霜暗绿干菜，迫不及待塞进嘴，上下牙齿猛合拢，极其清脆，震得脑门发麻的脆响从王胖子嘴里炸出。干菜虽脱水，但内部纤维被灵泉改造极强韧，粗盐腌透不仅没烂如泥，反而像嚼晒干脆骨嘎崩脆，浓烈重盐咸味瞬间舌尖爆开，紧接着蔬菜极度浓缩，清甜冲破，咸味疯狂蔓延，咸香脆爽回甘。王胖子连嚼10几下，咔嚓声简直像吃炒崩豆。他眼睛猛地一瞪，问周卫国有多少，说全包了。一番讨价还价，周卫国最终以12块外加半斤全国粮票的价格成交，手里有实打实的钱票。周卫国脚底轻快，没急回大队，直奔公社供销社。他扯了5张灰黑粗布，又买了5支铅笔、5本算术、5本拼音填字格、2块生胶橡皮，把找零2毛塞兜。周卫国顶毒太阳飞奔回大队，村子死寂，男女老少全被赶去广场卸管子，连狗影都没。推开自家破门，招娣坐门槛拿破锥子焦急张望，看周卫国平安，眼圈一红，跑来推车，说姐夫可算回来了。外头大队长挨家踹门拉人，他说他进山大队长才没砸门。周卫国让他关门，大步进堂屋，把旧报纸往撅腿破木桌上极其用力一拍，三丫头吓一跳，向鹌鹑缩墙角。周卫国反手抱出布包，手腕一抖，5丈厚实散发新染料味的灰黑粗布直接在土炕滚开铺平。仨丫头瞬间倒抽凉气，身上全穿陈秀兰不要的补丁烂货，长这么大从没见过这么多崭新布料。招娣眼珠死粘布上声音发抖，问姐夫这是布吗？是给他们家的吗？周卫国没回答，转身粗糙大手扯开旧报纸，5支削尖的中华铅笔散发诱人木香，10本崭新红字算术填字格本整齐码桌上。周卫国手指重敲本子，极其果断指着角落判地来地，说明天给他滚回大队小学念书。声音不大，却像榔头重砸仨丫头耳朵，屋里瞬间死寂，连外头知了叫好像都停了。判地来地傻眼，饭吃不上渴的要死去念书。陈秀兰活着天天骂赔钱货，连校门都不让看，现在冷脸姐夫竟买新本子铅笔让他们上学。豆大泪珠瞬间从深陷眼眶涌出，吧嗒砸下，不敢出声，死咬嘴唇，浑身剧烈颤抖。招娣眼眶彻底红了，走到炕边，伸沾黑灰的手想摸粗布，触电般缩回，生怕弄脏。这布料厚实耐磨，足够做2身合体新衣，再也不用大冬天长冻疮。他死抓破衣角，眼泪断线，珠子掉手直哆嗦，说这部本子得花多少钱？他们不去上学，给他下地干活。招娣哽咽，话都说不利索时，院外破木门被极其狂暴一脚踹得猛烈摇晃，灰簌簌掉。大队长赵德贵带着极度恐慌的吼声像炸雷轰然响起，喊周卫国快出来出人命了！技术员打井预留沙层井他了，活埋在下面，让他快带铁锹救人。周卫国二话不说，一把推开新部本子，大步跨出堂屋，从墙角极其利索抄起黑铁锹。广场上早乱成一锅沸腾的粥，钻探队为了下管子挖出的10几米宽、7、8米深巨大探坑，竟碰上极其要命的流沙层。此时探坑像张开大口的怪物，干硬黄土坑壁疯狂开裂，手掌宽裂缝像蜘蛛网蔓延，底下流沙完全失控，像黄泥水哗啦啦飞速往坑底滑落。滚滚黄沙坑底最深处，2个穿蓝背心的队员大半截身子被死死吞没，埋到胸口，巨大挤压力压得喘不上气，只露脑袋肩膀，双手绝望在半空胡乱抓挠，发出凄厉惨叫。坑上村民全吓傻了，端着铁锹没人敢迈半步。戴眼镜的技术员急得直蹦，指着壮汉声嘶力竭大吼，让人下去拿绳子拉人，说再晚半分钟流沙就把人彻底淹了。可谁敢下？流沙层像吃人无底洞，坑壁还在扑通掉土块，跳下去就是送命。赵德贵刚跑到，一看架势，急得一脚重踹在发愣的钱志明屁股上，让他是干部带头拿绳子下去。昨天刚被扇大耳刮子的钱志明本想来装样子，哆嗦着探头往黄沙翻滚的深坑只看了一眼，双腿瞬间软成面条，直接跪在滚烫黄土上。他吓得眼泪鼻涕狂喷，死死抱住旁边树干，死活不撒手，喊着他不行，腿抽筋了下去就是死。他抖成一团，裤裆直接渗出极难闻骚臭味，竟当着全村人面吓尿了。赵德贵气得大骂他怂包软蛋。人群后方猛爆发浑厚暴喝，让人让开。周卫国提铁锹像蛮牛极其粗暴撞开挡路汉子，直冲探坑最危险边缘。他连眼皮都没加吓尿的钱志明低头，鹰隼般的眼死盯坑底快被吞没的脸，没时间了。
啊！流沙沉降极快，下巴都快淹没了。周卫国一把扔远铁锹，转头盯上绑机器的压卵粗麻绳，上面全是扎手老茧倒刺，大步冲去抓起一头，二话不说往精壮腰上死死缠2圈，打了个极其牢固的死结。他让二柱子带10个带把壮汉死死攥住绳子那头，说他喊了就往死里拽。二柱子浑身一个机灵，猛回神，扯嗓大吼，让人都过来抱绳子。10几个精壮汉子一拥而上，像拔河般死死抱住粗麻绳。周卫国深吸一口气，双脚在坑沿猛蹬，他没有丝毫犹豫，顺着陡峭开裂坑壁像沉重石头直接滑下。滚烫黄土细沙疯狂灌进鞋和衣服，粗糙坑壁瞬间磨破粗布褂子，胳膊划出几道长口子，他连眼都没眨，双脚重砸坑底流沙，刚落地，极其恐怖的吸力瞬间从4面8方疯狂涌来，像无数粘稠鬼手死死咬住小腿，拼命往地下生拉硬拽。周卫国冷哼一声，经过极品灵泉洗精法水和变异兔肉进补，他肌肉纤维早像钢丝坚韧，骨头充满爆炸恐怖力量，双腿如生铁浇筑的柱子，硬生生在疯狂流动沙层里稳如泰山，咬牙一步步极其霸道的趟着极稀深流沙，硬挤到2个被埋队员跟前。俩队员已被挤压的翻白眼，尽其多出气手，连呼救都没力气。周卫国伸出粗壮大手，左手死死揪住左边队员帆布皮带，右手像铁钳死攥右边队员后衣领，喉咙猛爆出如发狂野兽般的惊天狂吼，腰背肌肉瞬间膨胀到极致，双臂猛往上一抡，爆发出极其恐怖核心力量，伴随极其沉闷的拔萝卜声，加起来300多斤重的大活人，竟被周卫国凭一己之力硬生生从致命流沙坑拔出半截身子。他仰头冲坑顶声嘶力竭大吼，让人拉绳子。上头二柱子等人听到吼声憋红脸，身体齐刷刷后倒喊着耗子拉。粗麻绳瞬间绷紧到极限，发出令人牙酸嘎吱断裂声。借巨大拉力，周卫国双手死薅2人，双脚在流沙疯狂交替踩踏，流沙越来越软，坑壁出现巨大深渊裂缝，成吨黄土夹杂沙子轰隆隆从头顶砸下，一块几10斤重硬土块狠砸在周卫国肩膀，砸得他身子猛晃险些脱手，但他愣是咬碎后槽牙，双手像焊死在2人身上，死没松开半寸。坑顶村民疯狂尖叫说上头彻底塌了。周卫国借麻绳力道，双脚猛蹬还算结实的半山腰坑壁，3人像泥浆里打滚的泥鳅，被上面10几头蛮牛汉子硬生生拖拽，飞速向坑顶逼近。2米、1米，周卫国双臂彻底麻木，但死撑那口气，终于二柱子扑在坑边，一把抓住最上面队员胳膊猛往外拽。周卫国借最后一把力，双脚在坑沿极其用力一蹬，带着漫天黄沙，整个人直接飞扑出吃人深坑，重摔在滚烫黄土地上。就在旧胶鞋刚脱离坑沿一瞬间，犹如地下炸雷的惊天巨响在所有人耳膜轰然炸开，拼死逃出的探坑四周土层彻底失去支撑，极其危险的地下流沙层瞬间全面沉降，数万吨黄土和沙子带摧枯拉朽恐怖力量，眨眼间将10几米深坑彻底填满吞噬。巨大气浪夹杂漫天黄色尘土呈环形猛烈冲击，直接把坑边几个汉子掀翻在地。大队广场死一般寂静，只有2个死里逃生队员趴在地上剧烈咳嗽干呕。公社戴厚底眼镜技术员满头灰，跌撞冲到彻底塌陷巨大平底沙坑边缘，拿破铁皮探测筒往地上一插拔出看，带出全是一捏就碎干沙子，连丝潮气都看不见。技术员双腿发软跌坐坑沿，绝望扯头发像疯子冲赵德贵嘶吼。墨水底下全是流沙和死岩石，水脉早断干净，别说100米打穿地球也抽不出一滴水。他把铁皮桶狠砸地带哭腔，完了白搭一条命，这片地彻底死，让人彻机器。这几句话像锋利杀猪刀，残忍捅进几百号村民心窝，广场瞬间死寂，紧接着绝望像山洪爆发。白发老婆子双膝跪干硬土克拉，死命拍大腿哭得撕心裂肺，喊老天爷不长眼绝全村户。精壮汉子像抽干脊梁骨，铁锹咣当落地抱头痛哭，妇女们哭天抢地，几个抱干瘪孩子的媳妇哭背过气，广场瞬间变绝望坟场。赵德贵死死抓周卫国胳膊，听到彻底死了，像老树皮的脸瞬间是血色，老了10岁，身子猛晃，差点一头栽倒，嘴唇哆嗦念叨着完了，大队全完了。周卫国站得笔直，像钉死旱地里的铁钉，一把甩开赵德贵，冷眼看绝望村民，一句废话不说直接闭眼，意念猛沉，脑海1平米青石灵泉泛剧烈波澜，精神力极其霸道外放，极清凉气息冲向双眼，再睁眼如太阳光晕消失，视线穿透干硬皲裂黄土，向地下深处疯狂延伸，10米、20米、30米，到处是死寂干沙死岩层，地下水脉早被抽成干尸，没剩半滴水汽。但周卫国目光没停，顺岩层走向猛向广场东边扫去，瞳孔猛缩，广场最东边靠近大队部角落，有棵上百年老槐树，早死透剥落树皮，露惨白木头茬，光秃树干像干枯鬼手直指贼老天，树下被踩成硬土。可在周卫国变态感知力下，清清楚楚感觉枯死老槐树正下方极深处有一股极隐秘微弱却异常精纯的冰凉水汽，在被岩石死封极窄缝隙艰难涌动，那是被高压岩石层彻底憋死的地下盲泉，只要打穿岩石盖子，地下水绝对像喷泉狂喷。周卫国猛睁眼深吸气，胸膛高鼓，他喉咙猛爆狂暴惊雷般怒吼，让他们都给他闭嘴，中气十足夹杂野兽狠劲，瞬间盖过几百号人哭嚎，村民震得耳朵嗡嗡全停哭，挂眼泪鼻涕愣看周卫国。周卫国大步走到跌坐眼镜技术员前，粗壮大手就衣领像拔葱硬生生滴溜起，他质问谁告诉他这片地界没水，双眼圆睁死盯技术员，抬右臂果断一指东边干枯老槐树，让人把钻机全给他挪过去，就在老槐树正底下开钻。技术员勒得喘不上气，顺手只看顿时气得脸红脖子粗，挣扎大喊说乡巴佬懂个屁，那是死树，死树下怎么有水？那地势高底下全花岗岩根本打不下去。周卫国不听狗屁理论，一把将他推给赵德贵，冲全村掷地有声大吼说顺老槐树根往下钻，刚好10米深，打穿10米岩石绝对有活水。他眼神冷厉像刀子扫过全场，说打不出水耽误今天上工。他周卫国一人砸锅卖铁赔大队所有误工费，全场死寂，像看疯子看周卫国，几百幢劳力1天工分，把他破茅草屋拆了3丫头卖了绝对赔不起，拿命赌啊！赵德贵浑身一激灵冲上拉周卫国，问他发什么癔症，懂个屁打紧，拿什么赔？周卫国一把推开赵德贵，像铁塔寸步不让，说他说了有水就有水。人群后突然传来极其刺耳阴毒冷笑，刚才吓尿裤子的钱志明，此刻像闻血腥味疯狗嚣张拨开人群跳出，绿军裤裆湿大片散发尿骚，脸却满是恶毒狂喜。昨天被揭发偷水打肿脸，正愁没机会弄死周卫国，这简直老天送的绝佳机会。他指着周卫国鼻子狂喷唾沫疯狂拱火，骂他
他装什么大仙当龙王爷转世，只死树桩说有水，他说赔误工费，穷光蛋拿什么赔？让大家别听他放屁想出风头。钱志明极其阴险，前跨一步死死咬住周卫国，说有种光赔误工费算个屁，要没水他家自留地和宅基地全赔大队。问他敢不敢接，心肠毒到极点，大荒年没地没房，活活逼死一家4口。赵德贵脸色大变，刚要开口骂，周卫国连半秒犹豫都没，嘴角扯出极其残忍轻蔑冷笑。大队广场死一般寂静，只有2个死里逃生队员趴在地上剧烈咳嗽干呕。公社戴厚底眼镜技术员满头灰，跌撞冲到彻底塌陷巨大平底沙坑边缘，拿破铁皮探测筒往地上一插拔出砍。大队广场东边死透百年老槐树下，围满瞪通红眼珠不敢喘的村民，冒黑烟柴油钻探机被几十壮汉拖来，沉重合金钻头死死顶在周卫国画的十字记号上，柴油机爆刺耳轰鸣，黑烟喷半天高，钻头狂转带蛮劲，极其粗暴撕裂干硬黄土表层深钻1米、3米、5米，带上全干冒烟黄沙粉碎石渣没半点水迹。眼镜技术员抹黑灰摇头冷笑，说底下是死岩层，连湿土都没见，哪来水？瞎胡闹！缩后面的钱志明乐开花，尿湿裤子被太阳烤干流泛白尿检疫，嚣张跳最前面指周卫国后背疯狂叫嚣，说技术员说没水，钻到6米他家宅基地马上信大队，等会他亲自带人平他家破茅草屋。周卫国双手抱胸向师傅站机旁，眼皮都没夹他，锐利眼睛死盯往下延伸刻度铁管7米、8米，钻头突发极其刺耳金属摩擦声，火星从地底管缝直冒。操作师傅大吼说碰花岗岩层打不下去，机器憋熄火要拉闸。周卫国猛前跨一步，粗壮大手死死按操作杆，双臂肌肉抱起，硬生生把全身力气全压钻杆，喊着10米差1寸不行让他钻。钻头在坚硬岩层疯狂摩擦，发出牙酸恐怖声响。9米、9.5米，钱志明笑得满脸横肉抽抽，嗓门大，全村听见，喊着让大家准备铁锹去周卫国家爬房，说这绝户今天死定了。话没落音，地底突传极其沉闷，犹如远古巨兽挣脱锁链惊天闷响，不是钻破石头，是极恐怖压力瞬间爆裂动静，重达几百斤金刚钻井管，像被底下极狂暴力量狠踹一脚，在所有人惊恐目光中被硬生生顶往上到窜半米多高。技术员凄厉尖叫让人快退，周卫国双眼爆金光，双手瞬间松操作杆，脚尖点地向猎豹猛退3大步，退开瞬间水桶粗细夹杂恐怖压力浑浊水柱，犹如镇压百年狂龙直接冲破地底岩层束缚，顺钻孔以极其狂暴姿态轰然喷射广场上空，喷起20多米高，高空轰然炸开，化作漫天暴雨，冰凉极其冰凉，刺骨地下阴泉带着极浓让人发颤泥土腥甜，铺天盖地砸向几百号人脸身上干裂黄土地，水流向瀑布狂泻，几秒钟原本干阳灰老树根瞬间冲刷出巨大水坑，源源不断盲泉以疯狂流速狂涌，极其清凉地下水，广场死一般寂静，所有人被天降冰凉大水浇成落汤鸡，将在原地任凭水流疯狂流进干裂嘴唇。赵德贵下意识咽下流进嘴里的水，甜的冰凉刺骨，甜的想哭。赵德贵扯嗓发出野兽般疯狂嘶吼，喊着是水，真的是水。他扑通跪泥水，双手拼命捧泥水，死命往嘴灌，全村彻底疯了。村民喊着出水了，老天开眼，无数村民像疯了般扑进巨大水坑，汉子扔铁锹怕泥浆狂饮，妇女嚎啕大哭，双手拼命往干瘪衣服兜水，漫天水花狂欢人群中，周卫国浑身湿透，粗布褂紧贴精壮肌肉，抹了把冰凉井水，眼神极冷，穿过狂欢人群，死死锁定缩在角落那个人影钱志明。他彻底瘫烂在泥水里，两眼直勾勾盯直冲云霄水柱，上下牙疯狂打架，咯咯骇人响，打出水不多不少整10米。刚才放的狠话全变成扇自己脸的催命符。钱志明手脚并用，像肥硕癞蛤蟆在泥水拼命往外爬想溜，气冰冷的声音猛在头顶炸响，问钱会计往哪爬？他猛抬头，沾满泥水粗糙大手带着凌厉风声，犹如铁钳，啪的死死钳住他后脖梗。周卫国单臂猛发力，100多斤钱志明被硬生生单手提溜起。周卫国眼神透残忍没废话，左手抡圆照油腻肥脸极其粗暴扇下，极其清脆爆响，半边脸瞬间肿起紫红印记，嘴里直接喷出2颗牙。周卫国一把狠灌他烂泥地，一脚极其沉重踩胸口，踩得胸骨发出咔咔脆响。他冲狂欢赵德贵大吼，赵德贵抹泥水带通红眼壮汉大步冲来。周卫国现在是活菩萨龙王爷。周卫国声音冷厉，说井打出水有了，但这孙子当全村面想逼死他一家，阻挠打井，加昨天私吞保命水，今天必须算清。赵德贵两眼喷火，恶狠狠盯吐牙的钱志明，敢断全村活路是全村死敌。他果断下令让二柱子拿麻绳死死捆，说私吞保命水阻挠打井是重罪，套拖拉机连夜压公社，不把牢底剁穿他大队长不干。钱志明疼满地滚鼻涕眼泪混泥水凄厉求饶，村民没半点同情，冲上拳打脚踢，壮汉拿粗麻绳把钱志明手脚反剪，死死捆成粽子，拖死狗直接拖出广场，彻底完了。周卫国冷眼看他像蛆被拖走，收脚蹭你，钱世仇今天连根拔起，彻底出了。3个月后，深秋，深水井喷涌，旱灾彻底缓解，周围生产队保住一半秋收，全村看周卫国全是敬畏。傍晚，破茅屋院飘出极其浓郁霸道红烧肉香，后院枯井盖岩是小砖房，夜里偷混灵泉，蔬菜一茬比一茬肥，硕至干菜麦矿去换精细粮肉票，灶屋大火旺，大铁锅2大块带皮五花肉在灵泉炖煮，酱红浓汁咕嘟冒油泡，招娣站锅台拿木勺熟练翻炒，穿5丈灰黑粗布新褂子，不料后世挺刮衬出大姑娘精气神，她冲院喊姐夫肉烂能出锅了，声音清脆，堂屋桌摆10几个白胖散发浓郁麦香大白面馒头，盼地来地坐桌边穿新衣，头发整齐，握削尖铅笔在崭新田字格一笔一画认真写拼音，来地闻肉香艳大口口水，铅笔愣没停，硬写完才放下，眼巴巴看门口。周卫国大步进，手里提2把钢磨锋利镰刀，他让他们收本子洗手吃饭，放镰刀走水缸舀清澈灵泉，仰脖咕咚一饮而尽，冰凉水流直达胃部，毛孔舒爽张开。招娣端满满大海碗，油汪汪红烧肉极其稳当放桌正中，周卫国极其干脆让他们吃，3个丫头立刻抓白面馒头加大块肥肉塞嘴，满嘴流油咀嚼声回荡。周卫国咬大口肉馒头，粗糙大手桌上极其用力一拍，震滚铅笔。他说招娣明天不用去后院拔菜。招娣一愣望脚问家里进项怎么办。周卫国说大队分后山2亩旱地，明天开荒。他说明天起招娣带盼地来地穿新衣拿新本，全给他滚大队小学上课，敢学不好回来扒皮。招娣眼眶瞬间通红，眼泪打转，却极其用力把嘴里馒头死死咽下，说肯定好好学。周卫
卫国没废话，抓第二个馒头几口啃干净，起身走门口看街是新木门和通村外平整土路，夕阳余晖极其刺眼，砸在坚毅野性脸上，重活烂摊子硬生生砸碎，拼出极其宽阔活路，抄起墙角锋利镰刀，大步跨出院门。